人在无助彷徨的时候，多半会不由自主地祈祷，请求神明给予力量，帮助我们渡过难关。祈祷可以说是所有宗教中共有的仪式。而在佛教里，祈祷有什么样的功能和效力呢？我们现在就请圣严法师来为我们开示。佛教是一种宗教，但是并不就是等于啊一般的宗教，因为它是有宗教的功能，所以呢，其他的宗教能够产生的作用啊，佛教也能够有。但是除了宗教的功能之外呢，佛教本身也是一种哲学，也是一种实践的伦理，是以自己的努力，以人为的努力来帮助啊我们自己。所以佛讲修行呢，是要我们自己来修的。佛告诉我们要得解脱呢，是自己的解脱，是自己修的。要成佛也是自己修行呢才能成佛的，并不是啊佛能够帮我们成佛，帮我们的解脱。我们自己有多少善根，有多少的呀修行呢，就有多少成果。所以从这一点看，好像不需要祈祷。那宗教的层面的功能呢，一定要跟祈祷有关的。因为佛教呢，信徒有不同等次的等级的信徒。我常常讲，我说信徒呢分成几种啊。这个最基本的信徒呢，只知道求神拜佛，而求平安消灾免难，他这个自己不需要修行的。第二种呢，是信了佛以后自己呢有所求的，一边修行布施啊持戒啊，他是希望要求功德，求这一生平安，生活的健康，而还希望来生呢能够升到佛国净土去，或者是呢也是至少升到天上去，或者是转生为人的时候啊，生活得更富裕一点，更高贵一点。这个是第二等，是已经在修的哈。第三等人呢，就是更高一层次的，他只知道修行，修行以后是学菩萨道，只知道不断地不断地努力啊，修慈悲心，修智慧心，持戒布施等等的种种的修行，他的只有一个目标，得解脱。解脱以后，自己没有烦恼了，然后呢，成就众生，或者自己一边修行的时候，同时也成就众生。这个是第三等呢的人，这种人要不要去祈祷了？第三等人不祈祷。因为要修出离也好，出世也好，要成佛也好，要成长智慧和慈悲也好，都不是啊祈求的。就好像是说我在这个地方想要吃苹果，苹果啊你来吧，苹果啊你来吧，你张着嘴巴等苹果来吗？不会来的。说真正的这是佛果，不是啊人家给的，一定是啊自己修行的。那最基础的信仰佛教的人呢，他们需要祈祷，因为他们第一没有时间修行，也不晓得要修行，也不知道如何修行，他们也懒得修行。可是呢，他们遇到了困扰的时候啊，遇到麻烦的时候呢，他还是要求佛、求神、求菩萨。这个是一般宗教是共通性的功能。那
佛菩萨是不是救他们？救。观世音菩萨是有求必应，是寻声救苦。观世音菩萨发了这样的个愿呢，这个不能够怀疑他。还有种种的护法神，你只要一心向善呢，护法神就能够帮你的忙，就能够替你解决困难。所以呢，这有求的这个层次啊，就是要用祈祷了。祈祷的功能怎么产生的？第一，我们一定相信呢，在这个宇宙之中有许多许多的鬼呀、神呢、菩萨、佛都有。第二个呢，要相信自己呢很诚恳的来祈祷这些这个鬼神菩萨佛来给我们加持，给我们帮助。那么他们为什么要帮助我们？很简单呢，浪子回头金不换。你虽然是坏人，现在还没有做好事，但是呢，你已经呢要进入我三宝之门，已经呢要来求佛了，那应该帮你一个忙，应该给你参一把，这个是非常正常的事。所以学了佛以后，如果你还没修行，祈祷是有用的。还有祈祷本身呢，是用心来祈祷的，所以诚则灵，不诚就不灵。所以当我们祈祷的时候，不管有神无神，有鬼无鬼，有佛无佛，没有关系，只要我们相信祈祷有用，真有用哎。所以不管怎么样，祈祷有用，你要相信有，相信有用，你祈祷一定有用。不相信有，你在祈祷，哎，我试试看究竟有没有，有用也好了，没有用也好，我只祈祷一下子了。你们说有用没有用？没有用，你根本就是怀疑，你根本不相信，你在这儿戏，在那边玩家家酒，这个是没有用的。所以祈祷主要的是在于诚心和信心。